兄姊妹，大家平安。大家平安。大家又翻见面嘞。感谢主的保守看顾哈。阿门。兄姊妹，在2020年有一位年轻的吴医生，伊个生时啊，常爱参加政府的一个计划，这个计划呢，就会爱派到巴布亚，该被服务2年的时间。啊，佮服务了2年啊，佮就有机会可以优先去读这个专科的学位。而且吴医生佮喺阿登佮每次个直接好朋友啊，从细啊，幼稚园都乡下在芝麻路的学校读书，到佮毕业为止。所以佮当时佮当考虑呢事情的时候，哈，因为啊，佮心里面有安排的困扰啊。佢上到在疫情的时候，如果佢离开垦丁，就离开了佢嘅父母，啊，佢就很担心佢父母在垦丁的情况。更何况佢要去到巴布亚嘅位2年的服务，啊，即家都知嗬，巴布亚嘅气温系很唔好嘅，啊，长期都很多嘅通乱发生啊，所以经常因人工啊，佢就心里面有安泰嘅挣扎。所以因為過程中咧，佢就潛嘅燈嚟，啊，滿嘅燈要買支劍。佢夾嘅燈發咧咁多，啊，佢就講出佢心度嘅煩惱。過後在發嘅過程啊，嚟到就鼓勵佢啊，講佢聽，你讀過啊，若係上帝愛帶領你去，上帝天出會報效你在困境嘅家人。佢突然间觉悟喎，佢就咁样回嚟到嗬，佢讲啊，系嗬，做咩挨按压，挨唔记得要上帝咧？结果佢就啊要胆量咧，因为佢知系上帝带定佢，也系上帝保守又保看嘅，所以佢平平安安咧出发去到巴布啊，2年的时间。实在唔系咁简单，唔系咁快。佢要面对咁多挑战，其实本人打，其实啊本计啲啲人啊对佢啊，佢一时哈面对咁多咁困难咁难啊职业病人，佢单傻喎，在佢诊疗所计啲。做医生啊，所以隆重丧事，佢爱自家来接替，所以佢遇到很多很多太太些些难题，但系感谢主，因为佢啲上帝格佢同在，佢出发之前佢确信上帝格佢同在，所以佢唔惊，结果真实咧，佢平平安安经过2年，而家佢转到垦丁咧。佢青菜准备，我去读嘅专科。这个人生在世界上有很多这个系唔确定咧，这个唔知天公爷会发生咩事情，也一切都唔系这个叫掌握嘅事情。嗯。啊，这个可能也有很多嘅计划哦，啊，为这个嘅将来，这个嘅工作啊，或者生意啊。家庭啊，侍奉啊，嗬，一天有很多嘅计划，但系自己唔一天会安坐自己所计划嘅事啊，因为很多面前嘅事情，其实自己都唔知嘅，所以真不能人孤嗬，人啊，为每嘅嘅未来担心系一天很自然嘅事情啊，因为自己唔知嘛，但系呢，自己成为一只相信上帝嘅人，自己会知嗬，虽然自己唔。自己将来，但自己自己要预备去掌管自己将来嘅上帝，佢去明白自己嘅未来嘅上帝，佢真系爱带领自己，爱保守自己，只要自己爱记得自己要预备主，就好像你只自身一样，啊，当佢记得主嘅时候，人佢就唔惊，踏前一步来继续去向前进，并且看见上帝用佢来带领。保守佢经过很多嘅困难，噶很多嘅问题。世界上帝啊，从就系过去、今日到将来，系唔
冇改變咧。佢只是在講上帝若其真係隔七隔強下，其天出隔七隔強下，其隔七隔同差，七隔就低其擔當七隔嘅擔子。我哋每部啱隔四年強下度過，啊四年冇再開裂，但係要肥料靠硬蓋呵。每部啱愛度過之時，天出為末，愛妹咪愛度過。我哋其實啊，地嚟愛妹咪愛度過，因為差唔多每部啱愛度過嘅，就係一樣嘅。嗱，做咩嗱？因為即個切結咩？来寻求上帝的带领，哈、啊，所以上帝禁买磨烫之解啵，啊，禁买厌烦啦，佢讲你要买你求，所以这个第一，佢安样进去，这个就安样求。在二在亚述四十一章第十节，上帝要安样嘅进去，佢讲你唔是惊，因为挨隔你同差，你唔是惊慌啊，即系唔是害怕，因为挨系挨上帝，挨爱坚固你，挨爱帮助你，挨爱用啊公义嘅优秀啊，即系真秀来扶持你。所以上帝安样进去，即个就啲咧，即个人生嘅路啊，系唔会孤单嘅。因为要记隔七家同差，记第七家会惊喎，所以佢讲你唔是惊，做咩唔是惊啦？因为七家嘅未来啊，七家嘅天公爷，七家所计划嘅其实隆重记就啲咧，记咗安排好咧，但系人看唔到，所以要一步行一步，最重要就系七家第一。佢會幫助自己，聖經講佢會幫助自己，佢會堅固自己，佢會用佢公義的優秀啊來扶持自己。天天自己笑，天天自己笑，所以用自己就唔是驚，係冇？自己啲嗬，自己中國人啊過去啊，佢就教四年之時啊，佢就用三字經、三字經。就是用三则诗、三则诗、三则诗，让圣人要学读、学写、一面拍脱离。要你安样讲喎，熟读三诗卷，你就会得千古诗。就系讲你熟悉背得了三诗卷，安样你就会得千千万万的三诗啊诗词。所以你要三四件是很好的哈。首先我就按出你以彩牙书理解的心境来写出一团的三四件。你看我爱充分太家庭就是以彩牙书第四十一章第十节来写出来的三四件。天公爷唔是惊，有上帝天阿秀，上帝讲心头记，记真喜，光明路，惹烦恼，记担当，加平安，真有人，爱爱心，爱爱听，有上帝心安天。有上帝，心就安天。所以，亲爱的听姊妹们，自家当然要有时候为自家嘅将来要就虑，为很多嘅事情烦恼。但系无论自家面对任何嘅情况，嗬，自家要记得就好像你只吴志成讲嘅，爱就上帝，记得自家常常提醒自家讲自家的爱就上帝，有上帝讲嘅。做一下呢，我就唔是惊咧。买情况都好，上帝会尽量爱用佢嘅笑嚟牵住我嚟度过一切嘅困难，解决一切嘅问题。让上帝继续爱保守佢，为弟兄姊妹们。阿门。